国庆中秋双节来了，这大利好也来了。国家发改委在9月29号重磅官宣了一笔高达5000亿元的新型政策性金融工具。别的咱不说，只根据历史数据测算的话，这5000亿在3年内能撬动大约6万亿的投资。所以今天的津津乐道7点半，我必须给大家做一个深度的科普，咱就从数据分析到项目举例，再到历史经验，给大家好好聊一聊这个超重磅的国家级耐心资本政策到底是如何出台的，到底会给市场带来哪些利好呢？很多人关心消息里面的这个数字5000亿，这一大笔钱到底是啥呀？从哪儿来的？咱先从这个话题开始说。其实啊，这5000亿是发改委在交作业。对，你没听错，不光学生交作业，咱这发改委也要交作业。给谁交呢？给他交。今年4月底的时候，中央政治局会议第一次提出了要设立这个新型政策性金融工具，也就是说要求政府得出面补项目的资本金，要放大投资效应。紧跟着短短几个月之后，8月1号发改委新闻发布会就强调了会加快推进这个工作的落地。到了9月29号终于官宣，规模5000亿元全部用来补项目资本金，并要尽快的投放到具体项目。我看新闻的评论区还有人问，这是利好还是利空啊？这还用问吗？中央政治局都说了，一定要放大投资效应，有利空的可能性吗？第二个问题，这既然是利好消息，到底哪些领域、哪些行业、哪些产业利好呢？要回答这个问题，我们必须得先看这个新型的政策性金融工具到底是怎么落地的，它的工作逻辑是怎么样的。我们简化说一下，咱们的中央银行有一个专门给政策性银行的低息贷款 PSL， 就是央行专门给他们一个优惠的低利率放钱。政策性金融机构比如国开行、农发行，他们就接住这笔钱，投到项目里，作为项目的资本金，先让项目启动运转起来，长期可以撬动更多的投资。当然，这些金融机构在注入资本金之前，肯定要对项目做评估的，评估也是用市场化的方式，公正客观评估整个项目的性价比、成本、风险、收益之后，如果项目合适的话，再注入这个专项资金，直接补足这个项目的资本金的缺口，让这个大家都觉得不错的项目尽快开工落地。给你举一个具体的例子，你可以这么理解，就比如你们老家有一个10亿的项目，但是需要先准备3亿才能启动这个项目，但是地方财政没钱啊，或者说地方只能掏2个亿，项目一直启动不了，怎么办呢？这个时候国家就说，行，我先帮你评估，评估完之后，如果项目符合所有的要求，我就帮你垫首付或者是补齐首付，你那边先开工。接下来咱算个简单的小账，你就知道能省多少钱。2024年央行给那些政策性银行的优惠利率是 1.95%， 而当时1年期的 LPR， 也就是给普通商业贷款的一个基准参考利率是 3.45%， 中间有差 1.5个百分点啊。他们申请商业贷款的利率一般能到 4%到 5%， 你比一比，这差距更大了。一个10亿的项目，如果按照商业贷款的话，利息一年能到4、5千万，但是用这笔国家给的政策性资金的话，利息马上能省掉2、3千万啊。假如我说到这个份上，还有人告不相信这政策性金融工具的实力，我就再给你们摆几个事实的例子。2015年到2017年，专项建设基金，这也是耐心资本的一种，当时累计投了2万亿，把棚改、地铁、水利都推了一把。棚改那9年，年均610万套，地产跟相关产业的需求都快速回升。2022年有一个大约7400亿元的政策性开发性金融工具，当时一年就撬动了大约 1.67万亿的投资。当年咱们的基建增速从 0.2% 飙升到 11.5%， 到了2023年、2024年也能保持在 8.2% 到 9.2% 的高位。再举一个具体的例子，陕西东庄水利枢纽工程，当时拿到了国开行 29.5 亿的融资。这个项目建成之后，每年能新增供水 4.35 立方米，发电 2.85 亿千瓦时。不光是这些数字啊，直接就覆盖了渭北汉腰带地区的140万亩农田的灌溉。所以这个政策性工具帮忙的不仅是工程，也是在提升我们的民生啊。这些项目一旦建成了，几代人受益，不光未来受益，它在当下也能带动钢筋、水泥采购以及施工、设计等等单位的接连开工，这是上下游产业链全盘带动的效应。机构估计，这种政策性金融工具的话，短中期每年都能拉动基建投资增长3到4个百分点。或者咱们不那么功利，不算细账，从耐心资本的角度去说，这5000亿其实不只是文件上的数字了，而是真正能点燃项目的火种。不仅仅是修桥、修路这些基建，甚至还能投向数字经济，像算力中心、低空经济、绿色低碳转型、光伏、储能、新型电网等等。不光修咱脚下的路，还要修我们要走的未来。我刚才列的这些方向也是未来5到10年的产业风口啊。那么接下来我要给大家说更重要的一句，不看广告看疗效。接下来我们真正要关注的是什么？大家掌握3个观察点就好了。第一个就是投放进度，这些钱下得快不快。第二个就是重大项目名单，哪些城市更新，哪些数字经济园区，哪些低碳能源基地能进入第一批的扶持名单。第三个就是效果反馈了，3个月、半年甚至1年基建投资增速。
你就看这基建投资增速是不是像我刚才给大家列的历史数据一样，明显能增上来了。所以这不是一个短期的事情，耐心资本长期工程啊，你懂了吗？